现在如果是要去日本的东京，就可以为台北的松山机场去到日本的羽田机场。现在松山机场也是经过中心的状况，所以我把那些人跟大家分享。咱等 7-11 才吃得上。你老都有啊啦。中山机场会当飞日本东京，也会当飞中国上海，所以讲起来，伊是国家的面子。讲安尼甲看看诶，毋是算讲真有特色，啊，毋过甲看看诶，或者整洁明亮，哎，应该是不差。好，安尼我要登飞机啊！啊，以上就是松山机场，多谢收看。